到了我们同在的事实，像闪光一样，通过森林的力量，分裂大地的力量。吹拂风吹拂，大地的咆哮，
小心就会卷进去的呀。小心就会卷进去的呀。小心就会卷进去的呀，更快更高。盖亚，我一定会守护住你所有的痕迹。听听森林的声音。